大家好，我是呼兰。嘉豪太炸了，怎么就被我赶上了呢？那也让我赶上。这个节目叫《脱口秀和他的朋友们》，我觉得赢就要赢得早。原来之前赢还能得大王，今年你要赢了，我就是脱口秀最好的朋友了。一轮过去，我现在是脱口秀第九好的朋友。你看这些朋友天天鼓掌啊，是有尊重，但不多。选人的时候，好多人都想打我，对，他们就在说打你才是对你最好的尊重。还有那些说擒贼就得先擒王。我最佩服的就是这些一边上班一边来比赛的这些朋友，你刚刚听到是吧？这太厉害了，我真的太佩服了。经常是前一天还没稿呢，第二天上了一天班。晚上开放麦有稿了，我说你这么努力，你老板知道吗？你知道全职脱口演员最怕的就是哎自己懈怠一懒，躺一天就过去了。这些兼职脱口秀演员朝九晚五，规律的上班写稿。然后请假来打我。然后你们再请假看我挨打。不怪这些朋友，我也不怪你们，你知道吗？你就现在上班太没奔头了。让我那时候刚毕业，那时候还等着说，哎，能等着公司上市，鸡犬升天，咱也赚一笔。现在啥公司上市都要保住好自己的身体，别公司没上市，鸡犬先升天了，是吧？我周围的朋友现在能看到的，眼门前能赚到最大的一笔钱，就是等着被裁拿的那个 N 加一。真的 ，N 加一学名叫离职补偿，好多人说这叫人生的第一桶金。这以前被裁都是个挺丢人的事儿，觉得哎呀被裁了不好意思说，现在不是，裁我可以，给钱就行。前段时间那个新闻，谁谁谁当街打人，然后赔了多少钱，放在以前都会说你有钱了不起就可以打人，现在都是吧，打的怎么不是我呢？真的，我周围现在很多朋友上班就在等那个 N 加一。就那个上班的感觉很玄妙，我可以给你们描述一下。就首先他不能犯错，因为你犯错了吧，你开了就拿不到 N 加一了，然后你也不想使劲儿，因为使劲儿对不起自己嘛，对吧？同时你又不能完全不使劲儿，因为你完全不使劲儿，大家都不使劲儿，公司干倒了也没有 N 加一。所以说现在上班讲究的就是一个巧劲儿，知道吧？以前说四两拨千斤，现在四两就能拨四两，对吧？真的，我那时候上班，那时候还在想着说，哎，我这个工作到底是当凤尾呢，还当鸡头呢，对吧？很纠结。现在是小孩子在做选择，成年人我都不做。现在我就想做鸡肋，要的就是那个让领导食之无味、弃之可惜那个劲儿。真的，你看这些房子，毛坯房，承重墙就那么三四面。其他墙段那是假装承重，对吧？哎，你别看我不承重，你砸我得花钱，对吧？我站在那儿强模强样的，这看不出有什么区别的。你看谁家刷墙说我家只刷承重墙，对吧？没有的，没有的，对吧？你一不小心把承重墙给砸了，咔，楼塌了。老板说，哎，你们这些人在干嘛？说我只是在这逞强，对吧？哎，我找工作的时候接受教育要延迟满足，那时候创业说，哎，工资少一点，给你股份多一点，你不叫打工人了，你叫合伙人。然后干了几年，公司被我们合伙干倒闭了。
真的，那几年的生活就是没社保，没工资，有股份，没公司。你现在就不要再给我去找工作，你不要跟我说什么公什么期权股票都不跟我说，工资日结，好吧？对吧？真的，你说、哎、干了好几年，你说公司最后倒在了上市前的黎明，我很难接受。你说我忙活一天，公司倒在了下午四点，我就认了，对吧？哎，这个就是为什么我后来来说脱口秀，脱口秀就不讲什么延迟满足，这就是个及时满足行业的。你们进来我就得逗你们笑，我不能说你别看现在没笑。一会儿回家你能笑个大的，对吧？这哇，还得是大王。我觉得世界变化太快了，我灵活的世界观已经跟不上世界的变化了。我三年前还在这讲什么什么那个消费主义陷阱，有人记得吗？消费主义陷阱，说哎呀好难受啊，这怎么样？三年过去了，消费主义不用治，赚不到钱自然就好了。脱发不用治，掉光了自然就好了的。真的，你们知道啥是及时满足吗？炒股是及时满足。但炒股讲究的是及时止损，不是及时满足。真的，我也想过说今年还在不在这个台上讲炒股的事儿，后来想一下还是讲，因为炒股就是我现在依然站在这个台上讲脱口秀的原因。今年各位老师都问我说，作为老选手会不会疲惫？作为老选手我很疲惫，但作为股民我不知疲惫了。就是我的缪斯，你知道，每天早上九点钟一开软件，缪斯又叫我起来写稿了。今天得写出30000块钱的稿了。真的，我能想到最浪漫的事就是看着软件里的钱慢慢变少了。哎，但是你想想看，你投资个饭店，投资个脱口秀俱乐部，还有人叫你一声老板。我现在产业涉及新能源汽车、白酒、养猪，他们都不肯叫我一声教父，他们都叫我散户。哇，有人说你还是散户，炒股就像人生，对吧？炒着炒着就散了，对吧？是不是？我现在没办法，我现在就只能不断的调整我的世界观，去应变这个世界变化。就是及时满足不了，我就说我是长期主义者。长期满足不了，我就说我要活在当下，我现在就叫灵活满足，能乐一会儿就乐一会儿，实在乐不出来我就跟你自己说，我说别看你现在乐不出来，以后一定能让咱幸福个大的。谢谢大家，我来。又来了，大家好，我是霍兰。决赛第二轮了，接下来讲的这个事情呢，本来是我第一篇里面这半年最开心的事儿，现在成我第二开心的事儿，就是去大老师演唱会。真的，先要跟大老师道个歉，就是演唱会非常非常开心，但还是没有那边那个事儿开心，就是。那不挣钱，那对。我其实是在第一期节目，这个节目播出的前三天去的，除了去听歌，还要给这个节目脱口秀和他的朋友们去做宣传。大老师的演唱会主打一个开心，就是所有人你想的话可以 cosplay 一个超级英雄，啊，张若昀就 cos 那个哈利波特，什么绿巨人，什么蝙蝠侠，啥都有。万圣节上海那天街头啥样，演唱会就啥样。只有我跟徐志胜，我俩是去宣传节目的，我俩穿两个白 T。我俩前面写着 The show must go on， 后面志胜印的所有选手的名字，我的后面印的是预约节目的二维码。
在休息室的时候，大老师邀请了好多艺人朋友，好多人真的喜欢脱口秀，还问我们说节目什么时候播呀，我说在这儿扫码，对吧，有人说问什么今年都还有谁呀，智胜就转过去来说这全都在这儿写着呢。真的所有其他艺人都懵了，说很久没见过这么落后的宣传方式了，对吧，在新媒体如此发达今天居然做起了地推。大老师特别照顾我们，给我们安排了第一排的位置，所以说理论上来说除了大老师不能扫码预约，其他人都可以，对吧，就可能就是人家就是想拍个照一不小心就扫进去了，对吧。陈正大老师对我们特别好，中间还有个时间点，说这个时间点会 cue 你们，你们就开始站起来宣传节目，智胜还在那蹦呢，我还在那，大老师说什么糖，我说跳跳糖，大老师说节目几号播呀，我俩说8月，卡住了。节目上面还印着的 show must go on， 对吧，也记不住什么时候 go on， 反正就必须 go on， 对吧，就是这样子。哎，我觉得真的是没有什么东西是一定 must 的，对吧，只有大家努力这个 show 才可能 go on。 我2009年的时候在纽约时代广场还写下了我的新年愿望，叫世界和平，你看这些年有人听我的吗？哇，世界 must 的和平，对吧，这没用，对吧，这个事情人家问我说你为世界和平做了什么，祈祷，对吧，这样子。你为脱口秀行业做什么，写稿，对吧，就这样足够了，真的足够了。我这几个月其实特别开心，但强度太大了，我觉得这么一直这么整这么写稿，我真的开心不了几年。决赛第二轮了，这该说的想说的想要和你们说的我全都说完了，我不知道还能再说点啥，我只想对屏幕前的和现场的观众说再坚持坚持，马上就快看完了。我也没想到脱口秀被我们干成了劳动密集型产业。今年三档节目同时播出，我算了一下最密集的时候你们每天上班加班回家平均还要看3个小时的喜剧，对吧，之前很多朋友是上班的时候偷着在那边看节目，今年是看到下班还没看完呢，对吧，现在是公司工作做不完，回家之后喜剧看不完，对吧，我甚至看到有观众在那边说已经辞职了，全家全职在家看脱口秀了。对吧，虽然说笑是生活的解药，但是药三分毒的。药吃多了是有耐药性的，对吧，你们笑多了也有耐笑性的，对吧，虽然说老话说得好，耐笑的女孩运气都不会太差，对吧。讲这种烂梗的演员运气一般都不会太好的，好吧。我特别能理解你们，因为我是从业人员，所有的这些节目我也都在看，你知道，我就是完全能理解你们的痛苦，有的时候大家 talking 不愿意看就往后倒一倒，对吧，一倒下一个人的俩段子过去了，对吧，你再往前倒倒上个人又站在 talking 了，对吧。本来是喜剧的夏天被看成了漫长的季节，对吧。还好你们快看完了，幸好要快下班了，对吧，虽然跟你们说一句辛苦了，但你们 以为结束了吗？没有，喜剧大会马上就要开始了。我下班了，你们继续吧，朋友们。谢谢大家关心。朋友们，这是突发状况，
因为我就是下一个选手，我坐着等就行了。但是他是一个 rapper， 我也是一个 rapper。 巅峰对决，还得是呼兰，一记就拿回来了。呼兰太强了，我真的过去一年到处丢人，我去年真的丢人去。我去年去了一个考古的节目，已经跟我很适配了，那个专家教用那个洛阳铲，我一铲子下去，我说硬的有东西，再一看铲人专家脚上了。上综艺他们让我去 cosplay 那个程咬金，看见都 cos 两年了，就其他那些偶像 idol cos 完评论是怎么当我家哥 cos 这个，粉丝不开心了，我 cos 完程咬金的粉丝不开心了，他们说我 cos 是钟馗，然后脱口秀的观众也不替我说话，真的，脱口秀的观众从来不会心疼他们家脱口秀哥哥。他们只会把我 cos 程咬金那个大胡子拿着斧子那个动图做成表情包，下面还配一行字叫为生活卖艺，真的还挺好使的。有的时候我妈问我说儿子最近过得怎么样，为生活卖艺了，真的，我妈从小叫我说不要为五斗米折腰，真的没想到长大开始为五斗米作腰了。哎，这都还不算是最作腰的，我去录自家的节目，找我过去，我演了个太监。我说演太监我就一个要求，就是这胡子别刮了，要不然牺牲太大了。然后给我那个本上面第一句话就是咱家也是刚当上太监。我说刚当上太监，我刚当上的不是大王吗？真的，我不是夸自己，我这个工作我觉得但凡内耗一点都做不了，对吧？你说大家都在台上演戏呢，演太监呢，我突然开始内耗了。我说我也是寒窗苦读出国留学回来就是为了当太监的吗？还没进大厂呢，先进东厂了。真的，我觉得很多工作其实不是我表现好，就是因为我想的少，别人都还在犹豫说当太监这个工作接不接呢，不用犹豫了，我已经当上了。为啥我内耗少，就是因为我借口多，对吧？我丢人现眼的，为了脱口秀，为了观众，为了艺术，为了钱，前三样全都拦不住，到钱那儿也拦住了。我从来不免费丢人，哇，真的，很多人内耗脑子里面都有两个小人在辩论，我不是，我正方四人，反方没人。真的，现在精神内耗这个词儿特别火，很多人还觉得说，哎呀，好多人都得，还有好多人都治。最早就是从那个二舅治好了我的精神内耗那个词儿出来的，现在还有什么中医治精神内耗，咱不讨论中西医的问题，但你说什么病二舅和中医都能治，中二病吗？而且真的，你看网上有朋友说什么，哎呀，余华治好了我精神内耗，谁谁谁治好了我精神内耗，不要多问，他说治好了就治好了，对吧？你一问说真治好了吗，又开始内耗了，说治好了呀，没治好。很多朋友都是，很多朋友就是想得多，很多人觉得说，哎呀，领导 PUA 我呀，就这些。我跟你讲，实话实说，大部分领导没有能力 PUA 人的，别往他们脸上贴金，真的，他们就想跟你砍砍价扣点绩效，就这点事儿，对吧？比如说你去菜市场去买菜，你看大婶说，哎呀，大婶这小白菜多少钱一斤，他说三块，你说还三块一斤，这都不新鲜了，大婶不会觉得，哎，他怎么在 PUA 我呢，他知道你在讲价。
他又会跟你说，哎呀，这都算不错的了，现在小白菜都这样。他说领导跟你说，哎呀，你怎么这个不会那个不会，哎，你说这都算不错的了，现在大学生都这样。对吧，他要说你不行你就说别人也这样，对吧，他要说别人不这样你说我在别的地方也不这样。相 PUA 嘛，玩嘛，对吧？我跟你说，能够见到面的两个人水平都差不多，他要那么厉害了他也不会跟你一起工作了，真的。你跟大婶砍价，对吧，你就说哎呀三块，大婶不会想那么多的，对吧，大婶说三块钱一斤，你说两块五，两块五不卖，走了走了走了，真走了，大婶也不会站在那里精神内耗的，大婶不会觉得说哎呀我这个小白菜真的有他说的这么不好吗，大婶只会觉得说就是在砍价。所以说 PUA 是手段，对吧，少给钱才是目的，透过现象看本质，就是你看骂我可以，砍价不行。就是你说我出去做活动，甲方说哎呀呼兰不好笑，哎这个可以，他说呼兰不好笑今天钱就不给了，哎这个不可以。所以说啊，说这些就是想说，很多时候你没有他们说的那么差，对吧，他们否定你是为了砍价，那你否定自己又为了啥呢？但是就是刚才说的这些段子呢都是方便理解的，你别说哎呀胡兰你教过我的段子我都试过了很好用，已经被裁了。都好好找个好工作谈个好价，谢谢大家，我是胡兰。朋友们大家好，我是胡兰。大王来了，太子不好使，好吧。这是发自内心的尊敬，好吧。哎呀，我们主题也知道了，对吧，开心点朋友们。我大概花了十几天的时间围绕这个主题写了一件我半年最开心的一件事情，然后这几天我看着股市，我说让我最开心的事情有变化，对吧，甚至这几天我觉得这个题目有点不适合我了，我说我不是开心一点啊，我的开心有3000点。朋友们，你们的手机已经被收了，现在我刚才给你们看过了，开心有3300点了。周围这些朋友们一见面就说你怎么一到决赛就天降素材，我说我天降的除了素材还有财富呢，对吧。哎呀，我说这事整的名利双收的，真的，对吧，观众在这边鼓掌，对吧，那边股市也在这鼓掌，对吧。哎呀，咱们天天说写脱口秀要负面情绪，要负面情绪，今天用正面情绪给你们写篇脱口秀，好吧。正面情绪足够强烈的素材，甚至可以应对任何题目。2年前决赛题目叫愿你快乐不止5分钟，我这几天真的快乐不止5分钟，我从早上9点半快乐到下午3点。下午3点以后就打开那个微信搜索记录，关键词推荐买股票，找到朋友跟他说我是不是跟你说过。这个牛必须得吹，对吧，因为它可能跟行情一样，它是个短牛，对吧，现在不打他脸过几天他又来打你脸了。真的，导演还提醒我说你别忘了这轮你还有个商务去多多，要段子要写，我说我现在不光去多多，我现在还钱多多呢，对吧。美味曲奇去多多，有豆就是好曲奇，超多豆超好吃，美好生活去多多。珍惜吧，下次可能那个商务段子里就是我的名字了，好吧。
原谅我，真的，我不是来炫耀，原谅我这副嘴脸，就是因为这是我讲七年脱口秀第一次讲炒股赚钱的段子。你们知道的，两个月前讲第二期炒股的时候还不是这样的吧？一周前都不是这样的。两个月前我在讲，哎呀，这个股票就是我的缪斯，每天早上醒来打开软件一看，说缪斯又叫我起来写稿了。我现在早上打开软件一看，什么缪斯，我是宙斯。缪斯你去写稿，我在这看盘。哎，真的，我觉得你们最近周围有这种炒股的朋友，嘴脸这两天应该给我一模一样，是不是？朋友圈全都是股市和他的朋友们，甚至不是，甚至是股市和他的股神们，一盏众股神归位，对吧？就是这样的。而且你不管他们聊什么，就是我们总会给你最后拐到股市上面来，就即使不聊天，有的时候我周围有人在那看着手机，莫名其妙，哎，就乐起来了，对吧？我一看就知道不是在看脱口秀，因为他是真正的快乐，你知道吗？哎，如果不炒股的朋友见到我们这种嘴脸很难受，我的建议就是忍一忍，因为很可能过段时间就好，对吧？不用你们，时间会自然教育我们的，对吧？人压抑久了之后会有一些不正常的行为。但很多人说我们就是这种记吃不记打，主要是我们挨打次数太多，挨打时间太长，有点记不清，对吧？为时不多，吃到几次记得特别清楚。上一次是我妈妈吃到了，那时候我还没赚钱工作，这次是我迟到了，中间就全都是全家挨打的时候。真的，以前一讨论，前段时间又在说什么，哎呀，我们是不是可以延长交易时间，我说什么玩意儿，是不是想让我死？现在我觉得大家喜欢的话，每天可以让大家多吵一会儿嘛，对吧？甚至好多人那个交易软件都卸载了，我说现在十一大家还想炒股呢，我说十一就应该开市，趁大家休息，正好就说十一黄金周嘛，对吧？真的，股民就是这种抑制不住的兴奋，这个嘴脸真的很丑恶。我昨天在开放麦还在练这个段子，然后昨天正好周六周天嘛，前天两天他们说你这个段子讲的就没有周五的时候那么兴奋。我讲这个段子不是没有完全担心的，朋友们，我因为录制距离播出还有三周的时间。对吧，万一跌了，对吧？播出的时候我还在这眉飞色舞的，就更好笑了，好吧？对吧？说，不然你现在开心还剩几点啊？对吧？我真的觉得，我就觉得有必要在这一个时候记录一下这个嘴脸，你知道吗？就是万一大跌拿出来反复观看，对吧？那又怎么样？这个是人类早期驯服 A 股的珍贵影像，对吧？哎呀，我查了一下聊天记录，我跟老领导自从2022年就没有再关于股市的交流了，其他交流有，那行情不好的时候我俩其他交流也没有。这两天关于股市的交流又热起起来，都是那种60秒长语音，互诉衷肠，你知道吗？就讲述这两年遭受了多少非议，虽然我大部分的非议都是他带来的，对吧？沉冤昭雪，真的，我就说行了，赚钱了，原谅你了。我就是那个海阔天空里唱的，你知道吗？多少次迎着冷眼和嘲笑，从未放弃过心中的理想。真的，周围这些就是这样的。跌的时候我就说我会，他们没人信；涨的时候我说我不会，他们说我不带他们赚钱。反正我的认知水平没有任何变化，就是随着股市波动，一会儿会就一会儿不会。这奇了怪了，巴菲特也是，巴菲特经常说自己只买自己看得懂的股票。我买的时候一般我都懂。跌了之后我就不懂了，对吧？最后涨了之后，哎，我又看懂了，对吧？底层逻辑瞬息万变。哎，最近啊，网上还有网友说这股市赚钱了，呼兰会不会不讲脱口秀了？放心，朋友们，因为你们永远可以相信呼兰的炒股水平，好吧？对吧？而且好多朋友说今年比赛是因为热爱，对吧？我觉得照这个趋势，明年再来比赛，那才是真正的热爱，对吧？最后十个字收尾，就是投资有风险，入市需谨慎。谢谢大家伙来。
脱口秀的观众也知道心疼他们脱口秀家的哥哥们了。、啊、大家好，我是呼兰。谢谢。哎呀，最近有点忙，因为节目播出，时不时的就要去网上看一看大家对我的谬赞，是吧？再或者是去老领导的直播间去卖卖牛肉干，都没有。在前面呢，在前面在看奥运会，中国队夺金，哇，家事儿、国事儿、天下事儿，事儿事儿掺和。我看了十几天的奥运会之后，我想明白了，就人运动员为什么会成功，就是因为他们不会在自己还有比赛还没稿的时候去忙着看别人比赛。我太爱看了，我除了霹雳舞我看不懂之外，我其他啥都看。霹雳舞给了我一种有朝一日脱口秀也能进奥运会的希望，对吧？我想过，你说有一天如果脱口秀进了奥运会，咱奥运会面向的是全年龄段的观众，对吧？肯定是不能讲脏话，不能讲色情，不能讲暴力，外国选手都不会了。对我们没有丝毫影响，脱口秀不就应该是这样子吗？我们从2016年就开始备战了。哎，奥运会很多项目都是我们祖先生存的技能，你连起来就是打猎的过程。你看射动物，对吧？射中了你就得上去举重，射不中就得赶紧跑百米。是要跑100米还是跑400米，完全取决于你射不中的是什么动物，对不对？你跑到悬崖边上往下跳，对吧？是3米台还是10米台不重要，重要的是下面有水，对吧？你想想看，霹雳舞、脱口秀这些不是生存技能，这些是嘲讽技能，对吧？这些都是把动物抓起来以后开始，哎，霹雳舞开始大家，哎，开始说。你想想看，我们为啥看运动员的时候破了世界纪录这么激动，就是因为我觉得这些运动员代表了我们作为人类，如果早睡早起勤学苦练，天赋异禀所能达到的极限，对吧？你想想看，博尔特跑步能跑9秒58，就说明我理论上也能跑9秒58，我能跑多少你别管，大于等于9秒58，对吧？你就像总说的什么人都会死，苏格拉底是人，所以苏格拉底会死，对吧？博尔特是人，博尔特能跑9秒58，我也能跑9秒58，就咱这个逻辑的混乱程度， AI 一时半会儿取代不了咱们，对吧？对吧？咱这个思维就是比动物快，比 AI 乱，你看看，要跟动物比聪明，跟 AI 装傻子，不会啊。都在比，体育在比，文艺也在比，对吧？比唱歌，比脱口秀，观众喜欢看比赛，对吧？我作为观众我也爱看，你说我为啥爱看歌手呢？就对于我这种五音不全的人来说，不比赛我都不知道他们谁唱的好听，对不对？分数一出来我说对对对对，就他唱的好听，我就知道他唱的好听，对吧？不像我们海天有机酱油，我都不用比也知道三方认证真有机更健康。哎，而且说实话，你看那个奥运会，其实不需要那么复杂的赛制，跑就是了，跳就是了。奥运会跟咱们这个节目一比，你会发现高端的赛事往往只需要最朴素的赛制。要百米不会搞什么大快圈、微快圈、好快圈的吧？爆快圈，这什么形容词？你说一个人说这个人跑得好快，可以了，说不行不行，这人跑得爆快，对吧？人家总说我爱比赛，我不是爱比赛，而是我知道我爱不爱比赛都要比赛，在这儿比我爱比的比赛，就要出去比那些我不爱比的比赛。你看罗老师吐槽什么赛制规则，哎，我觉得这至少有规则，不参加有规则的比赛，那些没规则的比赛更扯。我跟你讲，以前我接过那种广告，钱不少。说是那个老板的女朋友喜欢我，跟老板推荐的，过了段时间又不让我去了，好像说俩人分手了，对吧？就莫名其妙的，我说大哥你不喜欢他了，怎么也不喜欢我了呢，对吧？我说怎么的，分手了就不花这冤枉钱了是吗？我就这一干活了，怎么还陷入到了感情漩涡了呢？是我承诺的太多，还是你原本给的就不够？
所以说我觉得我有机会在脱口秀舞台上比业务是开心的事情，你知道吗？我周围的很多同龄人每天就比酒量，因为你要陪客户，要陪领导喝酒，脱口秀也可以陪公司领导喝酒，但是没有用。你想想其他公司什么陪领导喝酒喝开心了，说可能提拔你或给你点业务，脱口秀行业你陪领导喝开心了，他只会天天叫你陪他喝酒。给你业务，他耽误你业务，你知道？所以说，你说和外面相比，我还是觉得我们这行业还能好点，对吧？你看，我想陪领导喝酒就陪领导喝酒，我不想陪他就不陪他。你想想看，我想陪就陪，其实就是领导在陪我喝酒。对呀。哎，最后就想说，我真的，我觉得我非常幸运，能比到这个我擅长还喜欢的比赛，真的非常幸运。谢谢大家，我是胡兰。你们可能看不出来，我还挺会做饭的。要不是写不出稿，其实不会提这事儿。张老师说对，已经第五年，素材用的都差不多了。如果你们还有印象，五年前哥们儿刚出来的时候，讲就是哥们儿精英，哥们儿留学，对吧？现在都哥们儿会做饭，哥们儿演太监，对吧？没办法了，其实在国外留过学的人基本上都会做饭，就那个汉堡薯条你吃一段时间你就知道，要不然会做饭，要不然会辟谷，没得选。那个沙拉，沙拉更难吃，你知道吗？就是那个沙拉有的时候不像咱们一份一份的，他那是他不知道你吃啥，他给你放到一个盒子里面，就是你自己选啊，什么西兰花啊，西红柿啊，牛肉片啊，就让你自己选。我就加一点加一点加一点，我说不用沙拉酱，我回去自己做麻辣烫。老魏都傻了，说你这是为了喝汤吗？我说不喝汤也行，那个叫麻辣拌，对吧？是这样，博大精深，有的学了。而且现在我们国内，我不知道你们知不知道，把这个东西，这个生的沙拉叫白人饭，只有我们这么叫。真的，国外白人不敢这么叫，他敢叫自己吃的饭叫白人饭，黑人就炸了，你知道吗？哎，而且黑人要知道，我们管白人饭也叫维持生命体征餐。应该也很开心。黑人说你们也有今天啊，几百年前给我吃的才叫维持生命体征餐。黑人也得说一句天道好轮回啊，对不对？虽然他们可能不知道什么是天道，也不知道什么是轮回，但知道好，对吧？这样。好，对。后来我就在国外学着做饭，只要你在国外学会做饭，你朋友可多了，就是天选留学生，天选留学生。本来一开始我就做饭想解决一下大家的思乡之情，就做点中国菜嘛，结果后来大家思念越来越具体了。最过分有一次跟我说，哥我想吃佛跳墙。我说你家庭条件可以啊，他说不是，我也没吃过，就是没吃过想尝一尝。我说好，没吃过就好说了。佛跳墙的鱼翅这上哪弄去，对吧？用粉条。鲍鱼太贵了，用猪肉。做完之后问他，我说去过东北，他说没去过。好嘞，正宗的佛跳墙。也有做不好的时候，做饭做不好，对吧？做扑了冒了，家里都短路了。他说咋了？我说好像佛跳炸了。做饭不难，但做饭的朋友们应该知道，说做饭最难的是要扛住周围人给你那个情绪价值。不，他们太会了，对吧？动不动说哎呀好吃，比我妈做的都好吃，我都第一次做。我也不知道阿姨做饭是什么水平，但是我就是开心，我就想给她做。他们知道就生活越苦嘴就要越甜，你知道吧？就是我有个同学就扛不住，他也是，我们一口一个大厨叫他，完了飘了，慢慢都不知道自己是来上学来的。哎呦，跟我们说，他说你们去上课吧，我在家做红烧肉。
家里开着火呢，不能没人。那学校也上着课呢，教室里也不能没人啊。老师问怎么说，他怎么没来上课，我还在家开小灶呢，对吧？去之前还挺开心的，就咱都小都是一样嘛，在国内吃惯了那些垃圾食品，去了之后发现没有原味鸡，也没有香辣鸡翅，都没有。我说你们这垃圾食品都不正宗，没有，也没有新奥尔良烤翅，你知道？还问他们，我说新奥尔良不是你们这儿的，都说是新奥尔良是我们这儿，新奥尔良烤翅是你们那儿，就跟重庆没有鸡骨堡是一样的，不是？你们想想，一样的，真的。披萨传到美国，美国人就加了点菠萝放进去了，对吧？传到中国，中国说：“我天，这玩意儿还能加菠萝，那一定能放榴莲。”意大利人都疯了，说：“你们是不是分不清楚什么是披萨，什么是果盘，对吧？”茶也是，茶是我们传到欧美的，对吧？然后欧美人加糖加奶，然后传回到中国，把中国说这还了得，加了点芋泥珍珠奶盖就给传回去了。茶也是我们最早传到印度的，印度然后加了点什么姜黄、肉桂、豆蔻，然后传回来。我们说不用了，你自己留着喝吧。别客气了又。你看上海，我之前就是我那个美国室友，我一开始我妈给我带了点东北的五常大米带过去，那个地方在上海都不好买那个大米，那个美国室友也不懂，给我打成糊糊了。我说干嘛？我说你叫贴春联吗？还要干嘛？给我气的，我都想去联合国去告他去。问问五常能不能赔我五常大米的？哎，这玩意儿就是互相伤害，你知道吗？他把我大米打成糊糊，我就拿他牛排炖土豆。问我说几分熟，我说100%熟，炖的可烂乎了，对吧？木头鸡话。哎，学生的时候也是，我去过那种特别贵的餐厅，都不靠谱，就攒钱，穷学生攒钱去，去了之后米其林餐厅给我上了一个大盘，上面就是一个牡蛎壳，然后里面也没有牡蛎肉，一点汤，周围全是泡沫，说这个是那个主厨对现在塑料对海洋侵袭的担心，说他是一个环保主义者。我说你这个主厨是不是表达欲过于旺盛了？去的人问我说：“哎，这个菜什么味儿？”我说：“爹味儿。”不是吃完一顿饭我没吃饱，但我就觉得这个厨师吃的太饱，你知道？而且现在怎么吃的吧，就是那些菜对吧，动不动就是妈妈的味道，动不动就是爹爹的味道，你说这世界？不是越想越生气，对吧？你环保没问题，我又没侵袭海洋，对吧？我见过那种，咱们都见过那种，一个东西它就值28，讲了个故事卖98的。但我第一次见讲了个故事98不给我吃东西了。但我觉得所有的事情都是，要不然就是有人吃不饱，要不然就是有人吃的太饱，这俩事儿我都管不了。但是如果有人想尝尝我做的佛跳墙，可以找我。谢谢大家，我是东北佛跳墙创始人霍兰。说完 Kate 我就没想到报应来得这么快，我的 Kate 好笑，真好笑，我后悔了已经。哎，刚才已经说了对吧，知道我们今天的比赛，先跟你们说一说我们两组对吧，一组叫人生选择，一组叫人际关系，给你们讲一下当时选择那个状况。他们跟我说，说我上一轮分比较高，我能坐这儿吗？说分比较高，我就有这个候选的权利，就我能候选。然后我进到选择那屋，人际关系那一组已经选满了，就我当然可以选择这一组踢掉一个人，然后在这儿大谈特谈怎么处理人际关系，这样我就是既不会选择又不懂人际关系，对吧？
来选择。哎，我觉得选择其实不用讲我们对选择理解，就我们讲一讲我们当初是怎么干了脱口秀这行的就足够精彩了。干这行之前都是正经人。真的，哎，举个例子，你说你去北大问问北大学生说你们都是怎么进来的呀，他可能说不出一个一二三，不知道啊，可能就是分高，对吧？你要去监狱说你们都是怎么进来的呀，那是各有各的理由的呀。没人会说，哎，不知道啊，我是怎么进来的。警察肯定说，那你再给我好好想想，对吧？我干这行是7岁的时候，我就发现我上课喜欢上脱口秀，不懂事儿。7岁，2年级我就喜欢逗我同桌啊，小姑娘，然后在那逗她笑。那时候很聪明，老师开始讲我就开始讲，这样声音不就能叠起来吗？然后老师讲完，我同桌哈哈开始笑起来了。这后来老师就给我换同桌，给我换成那种小男生，就他以为我是那种孔雀，就是喜欢跟异性说话，其实我是鹦鹉，我就喜欢说话，对吧？那几年我同桌就跟走马灯一样子，老师管不了我，就给我一批批换观众。那个时候我就知道了，说脱口秀不用换段子，换观众就可以。我还有原则呢，哎，我说我不给这些学习不好的讲脱口秀，我说老师讲的你都听不懂，我讲这玩意儿你更听不懂了的。真的，老师后来管不了我，然后就邀请我妈过来打我，打了2次就老实了。真的不说脱口秀了，再不说脱口秀了，幽默诚可贵，生命价更高，朋友们，这谁能扛住都打。我都想过，你说把我放在那种教廷，你知道，就把我放在那儿，然后说，你给我说太阳是不是围绕地球转，我很可能会说，哎呀，太阳怎么会围绕地球转呢？太阳当然围绕着您教皇转呢。对吧，教皇说你这是地心说日心说，我说我是真心说呢，对吧？真的，哎，我从小就知道我是哪块料，对吧？然后老师教什么燕雀安知鸿鹄之志哉，我说那鸿鹄安知鹦鹉之志哉啊。后来我妈打我2次之后，慢慢就学习好了。咱智商还行，因为之前学习不好是因为大部分时间都待在走廊嘛，就没怎么进过课堂，不是听不懂，是听不清，你知道。后来我妈就开始供我读书，然后让我出国回来又工作，结果兜兜转转现在还在当鹦鹉。我妈说早知道这样多余送你出国，又让鹦鹉多学会了一种语言。哎，这个就是我妈的人生哲学，就是努力是努力，选择是选择，后悔是后悔，就是选择不耽误努力，努力不耽误后悔，就是这样。你比如说你们今天选择来这看脱口秀不好看，你就可以后悔，你就可以回去说，哎呀，有这时间不如回去加班，对吧？你不会说，哎呀，今天我来看脱口秀，我只要努力笑了，即使没笑出来我也不后悔。我还说下次录制我还来，我还努力笑，最后节目组被你们的努力感动了，把满场的脱口秀演员全给淘汰了，对吧？哎，你真的，那些人在那边说什么，哎呀，选择之后只要努力就不后悔，你说你选也选错了，努也努力了，最后还说不后悔，双重否定表示肯定，三重否定那就是嘴硬。对吧，哎，武松打虎咱都学过，对吧？人家店小二说山上有老虎吃了很多人，他选择不信偏要上山，也可能是喝了点酒。我真都想过，那个老虎要不在山东吃不了那么多人，你想想，真的，我觉得武松见到老虎肯定心里后悔啊，说，哦，那之前吃那几个该不会是一松二松三松四松，我是武松。大王堕落了，大王，对吧？就觉得说，哎呀，我怎么比老虎还虎？后悔没用了，打吧，对吧？一山容不得二虎，对吧？怎么办？最后只能努力把老虎打死了。我觉得武松醒了之后也后怕。你想想看，武松醒了之后绝对不会说什么哪有老虎我还要打，肯定说的是下次不能再喝这么多了。
对吧？所以说选择上山不耽误我后悔选择上山，努力打虎也不耽误我打完虎觉得说下次能不打还是不打了。所以说选择这事儿就做成功了做失败了，总有人说哎呀你看看我早就知道嘛，下次遇到这事儿其实还是一样，不知道咋选还不知道咋选。到这儿你以为这个地方会有鸡汤，其实没有，因为鹦鹉它就炖不出鸡汤。好吧，谢谢大家，我是鹦鹉，谢谢。大家好，我是呼兰。哇，真没想到我们这个节目活到了第五季，张老师也活到了第五季。今年真的是我们想晚录几个月熬一熬张老师，没成功。是吧，可以拍灯了，可以吧。别急眼别急眼，对吧，这个骂一骂张老师讨个好彩头，对吧，这个开门红。但是真的要说刚比完赛，我说他刚比完赛要比赛，要争一个吐槽大王，也不知道我们这公司整这么大做大王干啥，是要去演西游记吗？人家妖魔鬼怪各种武器技能我们两手空空，然后跟其他妖怪说别急，我看我吐槽孙悟空啊，吐槽吐槽我们今天这个组蛋壳，对吧，我们说说这个蛋壳，我的队友，你们看看他，有很多人说蛋壳像李诞，之前还有人说我像李诞，我是发现规律了，长得不好看都说像李诞。蛋壳玩说唱的，鄙人不才也玩过说唱。你们看看这些 rapper 什么的，说说唱是我的生命，都是假的，只有我在用生命说唱，只有我把说唱玩成了极限运动，就真的极限，你们看了吗，就是那种追求，就是那种再快一点就要咬舌自尽了，就看完别的 rapper 都不帅炸，看完我都是人没事就好。之前还有人说蛋壳跟很多人有 beef， 开始不懂什么 beef 什么意思，后来知道了，蛋壳潮汕人，这不明白了吗，潮汕 beef 火锅吗，跟那个还有吊笼呢，还有胸口呢，是不是就是因为你们 beef 太多被人家一锅给端了。宋方金一个戴眼镜的小胖子跟我们脱口秀界的关系很好，就我们一被抄袭啥的又发微博替我们伸张正义，那个微博评论三转发五，那真是义愤填膺人微言轻。就在刚刚今年的金鸡奖上面有人问说，宋老师这回你带来了什么作品啊，他说我是这回是带着人品来的，你们听一听，这都不是敬不敬业，这是纯耍流氓。就像是宋方金如果是个歌手去参加晚会，主持人说宋老师你今天带来了什么歌曲啊，宋老师说我今天带来了一段小插曲。秦昊老师鄙人不才，他说他特别喜欢我的脱口秀，很多人说啊，之前他没获过奖，其实我今天要帮他澄清一下，他获过奖，拿过一个奖叫金羊奖。一开始他们跟我说说拿过金羊奖，我说啥奖，他说金羊奖，我说我知道金羊念奖啊。还有拼音梗。对，谐音梗还有拼音梗呢，是吧，太难了。那个奖的含金量怎么说呢，一共就办过一届不说，同年获得最佳新人奖的是演叶问三的泰森。你就觉得弄一个奖就是糊弄泰森的，其实他叫这就是鸡羊奖啊。马苏那鄙人不才，我老乡，之前也是被黄奕的前夫造谣，然后他之前也在跟黄奕的前夫打官司，跟黄奕还用的是同一个律师，就是黄奕给介绍的，我都不知道你们是不是就有一个名媛群，黄奕在群里面发明天下午拼单去告我前夫，想去的报名，人家是差一位开团，他们是差一位开庭。群里的张雨绮一看哎呀还能聊这个，也发来了链接，姐妹们帮我也砍一砍吧。
黄奕，就前两天在节目里面也大大方方谈自己喜欢男的类型，就说啊、哦、有点那种 blue 的，只能被他点燃的，话少的，姐，你这是爱上煤气了呀？他不光煤化，他能液化呢。爱上他没啥，就是容易中毒的。而且黄奕姐前段时间发微博说自己的眼光有问题，这也上热搜了。你们看，要众筹一双鉴定渣男的眼睛，我觉得姐你得小心，你就别在众筹的时候再被人骗了。你到时候还得众筹一双用来众筹的眼睛。说了这么多，其实就是替一姐着急担心，对吧？最后引用秦昊送给伊能静的一句情话送给黄奕老师，就是好人一生平安。好，谢谢大家，我是霍兰。想说啥呢，脱口秀火了，朋友们，我也火了，我不知道你们看没看见，都有人开始造谣我了。有人看见的，我跟你们说说那个事情，就是最近有媒体造谣我说呼兰参加活动出场费一小时在300万到500万之间，你知道吗？这些脱口秀演员现在见到我都说，哎呀，天价艺人来了。我觉得造这个谣的人不是对脱口秀没概念，是对钱没概念。说实话，一小时300-500万的活动啊，我也的确参加过，上坟。那真是个烧钱的活动啊。在我的努力下，我太爷爷的出场费一小时的确好几百万。而且啊，刚开始谣言传出来的时候我都没当回事儿，这评论也都是说，哎呀，呼啦还300万到500万，是多打个零吧。要不然不不是多打了个万。多打个万还行。在一片欢声笑语中对我进行了二次伤害。我说这些人真的是又笑贫又笑娼的哈。后来传着传着不对劲儿了，有人真信啊，评论就说什么这个人是谁不认识，但应该抓起来查查。我说原来谣言转发超过500是抓我啊，我都能想象那个画面，对吧？铁丝网后面一只小浣熊，对吧？啊，放我出去！我朋友说抓你都是庆幸的，因为网友判案一般是枪毙，而且得是立刻枪毙，再晚一点枪毙，事情就反转了。评论里面还有人说什么这个人一看就不像什么好人，听着很生气，但是你把那个文章往上翻，那文章配图是李诞，是真的，是真事儿，你就觉得哎，说的也没错。但最来气的就是这些营销号造我的谣，还嫌弃我没名，配别人的图片，整得我们脱口秀界抠抠搜搜好几个人才凑够了一条谣言。李诞说我来组成头部，我说遇到这种事儿，你见过那种人家正经艺人的处理方式都是什么？已经在写律师函了，等着被起诉吧。朋友问我说咋处理，我说已经在写段子了，等着听吧，可好笑了。其他这些选手都懵了，你知道吗？因为比到这个时候大家都没东西了，他们说你们怎么还能天降素材呢？他们说这事儿是不是你自导自演的呀？我说行，这两句也写进段子了。后来这件事情实在传得太广太广了，公司出律师函辟谣，就你们能想象吗？脱口秀也有这么一天，要出律师函辟谣自己没赚这么多。而且就在出律师函的那一刻，我就认识到了我自己人性中的阴暗，就是有那么一刹那我不是特别想辟这个谣了。有点舍不得这份虚荣，就像我妈，她还把造谣的文章发到家庭群里面，她的本意是怕亲戚看见产生不切实际的误会，但他发完还正打字要解释呢，群里的亲戚已经开始鼓掌祝贺了。他也不想
想解释，在群里发谢谢大家对我儿子的支持。之前还有人说什么能抵御金钱的诱惑，太难了，给你朋友对吧，别说金钱的诱惑，我连谣言的诱惑都有点抵御不了了。我们辟完谣之后啊，实话实说，还有真的有那些媒体，他不能假装看不见，他又想吸引眼球，然后就写那个文章标题叫实话实，就是呼兰天价出场费逗号，效果发声明否认逗号，但似乎不像空穴来风。我说大哥你说了个啥，老阴阳人了吧，而且你是杨波，一句话三个反转。杨波讲段子真是一波三折。而且实话实说，这种标题最扯淡，这种逻辑是最扯淡，对吧，张嘴就能来嘛，什么呼兰天价效果否认，但苍蝇不叮无缝的蛋。呼兰天价效果否认，在一个巴掌拍不响，你这种逻辑伶牙俐齿的我也只能想到一句话，对吧，就是你要这么想我也没办法。对吧，而且啊最后啊，其实说实话我也呼吁不了什么媒体少发那个不实的信息，从根上说大家喜欢看谣言，其实我想看我也爱看，毕竟人家说不传谣不信谣，但没说不看谣嘛，说明可以看，对吧，但就是看的时候稍微想想到底合不合理，对吧，但凡有点蹊跷麻烦你慢点转发，这样子我们屁起来也不用那么累，对吧，谢谢大家，我是呼兰。大家好，我是呼兰。一开始他们说总决赛第二轮有题目，我说都这时候了还命题作文啊，结果他们说题目是最后五分钟我想说，最后五分钟我想说这题目真好，最后五分钟我想这咋写跑题，咋写都不会跑题，我觉得高考语文作文题目这样多好，对吧，这八百字我想写为题，写八百字，真的我写不出稿，我刚才说论道蹦极什么，还我还去海边去找灵感，本来还想我说一坐一天会不会有人认识我看我啥的，结果就海边那个救生员总看我，都觉得这人这么痛苦是不是想跳海啊，但这文化水平也不行啊，这一封一书都来了三天了还没写完呢。其实写稿不应该去海边，因为大海不光不能提供灵感还容易让人豁达。我在海边想一天稿没想出来，人想开了。我觉得做大王有什么意思，我想做大海。大海多好，天天涨潮退潮，涨潮的时候上来说看看这人写成什么样吧，结果一看什么玩意儿，退潮了。真的，大海说像你这种人我见多了，就在这个地儿上一个这么想当大王的，那还是齐桓公。我说那大海你知道吗，齐桓公跟脱口秀大王有什么共同点啊，他们都得靠管仲。太硬了，最后一篇了对吧，就想让管仲们快乐快乐。真的写不出来，我跟导演说我真写不出来了，导演说没事想开一点，我说行那就不写了，他们说哎呀你想的太开了，我这一天天的要我想开都又不能想的太开，我这一天天活得含苞待放的。男人花摇曳在红尘中。一样对吧，我现在也不做规划，规划没有用，你想想看2019年的时候你要告诉我说三年后你会因为疫情在青岛录脱舞，然后在总决赛争大王，这一句话我是一个词儿都听不懂。什么是疫情？怎么会在青岛？脱口大会能办到第五届，我还没拿大王呢。我之前做互联网教育的，互联网教育你听听这俩倒霉行业。
去年采访之前都是问我说，霍亮老师你是怎么辞掉这么好的工作来说脱口秀的，到了今年采访到说，哎，你是怎么预判到这个教育行业，按照这个趋势再过两年，就哎，你是怎么预判到这个脱口秀行业，然后他们还经常讽刺我们说什么当潮水退去的时候才知道谁在裸泳，有没有想过本来人家没在裸泳，那泳裤不是被潮水带走了吗？但就今年脱口秀这个行情，我感觉我的泳裤已经开始松动了。我真的，我现在就是能快乐就快乐，因为我不知道接下来一段时间我还能不能乐得出来。我现在看综艺好笑乐，尬了我也乐，我就觉得我看的已经够难受，他演的一定比我还难受吧。我们之前拍广告也是，然后我们出去拍广告，程璐我俩，他演唐僧，我演猴，演了8个小时。我说程哥，要不然咱们还是好好说脱口秀吧。程哥说，你有没有想过，你就是因为好好演了脱口秀，才有机会演猴的。说完我心里更美，美猴玩啊，他多好，开心开心开心。最后啊，最后我想说，最后我想说，我没啥想说的，都说完了，谢谢大家，我是霍亮。哎呀呀呀，好好好，我天，好热情，我真好，很开心。今天你们来着了对吧，今天是体育专场，但凡你们对我们公司有点了解就知道体育专场往往是会非常精彩的，记得吧，去年吐槽大会我们就做了一个体育专场对吧，我们还记得吗，我们让这个男篮男足互相吐槽一下，一下对吧，结果有人说我们说你们这是借刀杀人，今年我们学聪明了，我们请女足，我们不借刀杀人了，我们指桑骂槐。其实不是指桑骂槐对吧，就是当槐不大行的时候啊，不管你说点啥槐都觉得是在骂他，对吧，就国人对男足男篮的情感很复杂，就是又爱又恨，真的是我们家有两棵树，一棵是槐树，另一棵也是槐树。还行对吧，家里也有桑树是吧，女足刚才看到了，女足2022过了一半了，女足夺冠依然是我今年听到最好的消息，想起那场球真的还是很开心，因为去年奥运会女足踢的不是很好啊，骂声一片，但是人家就通过训练证明自己，但男足呢就有点让人困惑了，你们看到吧，就前段时间跟一群老前辈骂起来了，我让他们来我们这儿，来我们这儿不来，非要在外面骂。那外面个个都是人才，说话又难听，大家就觉得说本来大家今年心情已经很不好了，怎么骂个国足还学会还嘴了呢，关键是吧，就是他们有点骂不过人家吧，他们的反击的话术啊，都是什么，你真的关心中国足球吗，你爱中国足球吗，其实挺无力的，我就在这儿可以教他们一个方式对吧，下次再有人说什么你菜，你们踢的菜，你就说我是菜，但是你也不见得能抢得到。直接就哭了的。其实我看男足就是困惑大于愤怒，真的是不知道问题出在哪儿。黄健翔老师在，真的是就不知道，我们一直在控制变量控制变量，总是找不到问题。去年说李铁了有问题，然后把李铁换了之后发现冤枉了李铁，来不及了对吧，当你那时候你问贝利说哪一个是你最精彩的进球，贝利说下一个，你问男足说哪一个是男足最好的教练，上一个。今天这个冬奥会冠军高廷宇也来了对吧，今年冬奥会我真没少看，就作为东北人看冬奥就俩字亲切，全都是我小的时候玩的项目，就是进了奥运会之后名字全变了，速度滑冰我们小的时候叫粗溜滑，还有那个雪橇，我一看我那不是爬犁吗，你说也就是我最擅长的项目没进冬奥，要不然我也是奥运冠军，我那个舔铁栏杆舔的可好了。一般人弄不下来，
真的，这个项目名称我都想好了，就叫花样舔铁，对吧？练之前是吧，喝一整箱是吧，舒化无乳糖牛奶，对吧？雪中喝，冰上喝，花样喝，边练边喝。别说乳糖不耐受，我铁栏杆不耐受都好吸收。舒化奶确实好吸收。还是真的，就是刚才也在说对吧，我还是会运动的，会打乒乓球。真的，刚才李诞也说，我就会打乒乓球事儿，我到处说，到处说。我就我提我会打乒乓球这件事儿，比我小的时候练乒乓球都刻苦。真的，之前还在一个节目里面说什么小的时候打乒乓球丁宁第一我第四，我说这个放眼国际呢，我这个水平应该跟福原爱差不多。是真事儿，我还在节目里面说，我说咱就是大庆福原爱。吹了几年之后，结果今天人家正主来了。我觉得现在福原爱远程看着，心里只有一个想法，就是这个不懂球的胖子究竟是谁。但其实我真的挺喜欢福原爱的，就是我觉得没有哪个外国运动员让我看出了一种心疼的感觉。就有的时候我就觉得说，张怡宁要不然你就让福原爱赢一场呗，咱中国也不缺这一块金牌，但福原爱缺啊。有人说你怎么能帮着外人呢，这也不是帮着外人对吧，我虽然跟张怡宁都是中国人，但我跟福原爱都是东北人啊。而且其实福原爱从小就在东北训练对吧，这个叫养狼计划你们也听过对吧，叫养狼计划，其实本质就是我们觉得我们自己打乒乓球太孤单，培养一些外国人，但是无论是人家过来学还是我们过去教，养完之后都打不过我们。我就很纳闷，我说是不是有啥技术没教人家呀，我看那些外国人也挺不容易的，赢不了中国乒乓球队指定用狼。其实啊，我这个人其实挺热爱运动的，我看篮球、足球、斯诺克、 F1、 刘畊宏。我看刘畊宏还挺不一样的，我躺着看可开心，就躺着看，而且他那些动作躺着做一点都不难，就躺着翘个二郎腿，我说这不难啊，不挺容易的吗？有人说哎呀，就你这种不爱运动的人不健康，哎，你不好，但你想想看，只要我们这些人爱看，那屏幕的那一边是不是多一个热爱运动身体健康的人，哇，有道理对吧，这是大爱对吧，哎，有道理对吧，对吧，当然了，我还是希望大家不光爱看运动也爱运动，好吧，谢谢大家，我回来。李诞碎碎念，没事，一会儿再给你推荐两只好股票。很开心，很开心在这录节目，但实话实说，我其实更想去隔壁棚去录说唱。巅峰对决怎么没我？那很谢谢啊，谢谢，真的感谢青岛的朋友们收留我们，我们之前的确也来的不多对吧，还有青岛的朋友们说这时候想起我们青岛来了，早干啥去了，不是早不让出来啊，能出来我们不是第一时间就来青岛了吗，对吧。真的太难了，真的我们得互相理解对吧，你都瘦了你看没，这太难了，我们这个节目是真人秀，三个月了我们就秀出来了一期。我们都不应该叫怎么办脱口秀专场，我们应该叫怎么办怎么办脱口秀专场。我们今天的主题啊叫职场嘛，你看了第一期你就知道，我们这个编辑部的设定也是一个职场，每期选两个主任，七个平民，对吧？七个平民，主任轮流做，就整的跟我们小的时候玩那个过家家似的，就是我先管你叫会儿爹。等一下你再管我叫，对吧？都过过瘾，只有智胜当真了。
来这儿过观瘾来了，对吧？芝山说：“你得理解我，哥，我是山东的，山东济宁的，济宁。你们不喜欢，不光喜欢听谐音梗，还喜欢看短视频是吧？”真的，而且我们不说这个节目都是虚构的，都是秀，对吧？我们公司的真领导是其实挺好的，就特别好学，说怎么总出去上课，什么没用学什么，取之糟粕，弃之精华。之前就学那个互联网公司喜欢给那个会议室和员工起花名，命名的规则基本就是老板的喜好嘛，所以说我们的会议室名称都是各种酒。已经很感激老板了，没拿酒名来命名我们，没管我们叫威士忌啥的，也很难听，对吧？你说领导跟你说那个路易十六，你带着皇家礼炮来一下我办公室，而且啊，刚才我认识水玉，刚才商场那个水玉其实也是花名。他们公司其实用的武侠人物做花名，就出发点就是领导觉得说大家都叫什么王总李总阶级感太强，所以说用武侠人物打破阶级。那命名规则是啥呢？当然就是王总李总先挑。他们把什么张三丰啊徐卓啊这些厉害的全给挑走了，就剩下水玉这样的名字，就是你虽然不认识，但你听这个名字就知道好像不值得认识。你说张三和李四出去开会还听不出来个阶级，你说现在张三丰和水玉出去开会真的很难不知道谁是领导。然后今年也不知道我们公司从哪儿学的，我们一个喜剧公司开始搞 OKR 了，说这个是谷歌就用这个方法管理的。我说那是不是说明这套方法在中国就行不通啊？很多人可能不知道 OKR 是啥，其实就是类似于 KPI， 就 KPI 是指标， OKR 是目标。很多人说那有啥区别，就你们有看过那个赵本山那个卖拐吗？看过对吧？你要把轮椅你要直接卖给范伟，他是很难接受的。你要跟他说你的目标是双脚离地，他琢磨琢磨自己就坐到轮椅上去了。我们公司就是这样的，本来说后来你争取今年每天写一个新段子，我说这怎么可能呢？后来过段时间说今年你要争取拿冠军，哎，我说这个好啊。公司说拿冠军你应该怎么做，我说每天写个新段子。其实啊，我们公司不用学别人，对吧？我们有自己的文化，对吧？效果文化，效果文化的嘛。我们公司啊，文化就是想要通过营造一种快乐、舒适，而且不健康的生活习惯，留住你。真的，就你一旦适应了下午三点上班，你就很难再找别的工作了。以前我总跟他们说，我说你就危险，我说你别对我好点，我要不然以后再找个金融的工作。现在没法找了，你说我下午三点去金融公司上班，同事说你是来收盘来了吧，大盘没你收不利索是吧？公司非常狡猾，公司非常厉害，就是整个工作熬夜喝酒交织在一起，就我也搞不清楚到底是啥让我这身体一天不如一天。以前啊我还推荐李诞理财啥，现在我说以咱们这个生活习惯啊，我说我还是推荐你买保险吧，打开微信服务找懂保险的腾讯微保帮你选。而且啊，其实我刚才说我们公司好，其实我还挺喜欢我们公司的，还有一点就是公司还挺公平的，每年比赛你们也看着吧，每年比赛重新排名，总跟我们说劝我们说你们要拿冠军，冠军会有更大的舞台。大家纷纷表示不想再努力了。最后再祝福，马上毕业了嘛，最后祝福毕业的朋友们都找到工作，对吧？有工作的朋友们保住工作都不容易，谢谢大家，我是霍乱。
大家好，我是呼兰。上一场李诞把我带他炒股和他离婚并列，成为他的两不大幸事。李诞其实是我徒弟，跟我学炒股，法号悟培。李诞聪明，学东西快，但凡学慢点儿，都不至于赔这么多。有时候我觉得挺对不住人家的，说套得这么深，还学得那么认真。现在我俩人一出去，都说哎呀，脱口秀套娃。其实现在我已经不用教他了，对吧？他现在亏得比我多。但出于蓝而胜于蓝。而且其实理财这事儿，我家是有传统的。每年春节，我家最隆重的不是除夕，是初五，因为要迎财神。初四晚上，我妈就说：“明天早上早点起迎财神。”我说：“现在都不让放炮，我拿啥迎啊？”她说：“你就开开心心的给我笑迎。”后来我查说，放炮不是为了迎财神，是为了驱穷鬼，因为有响声，就所以驱穷鬼。但现在不让放炮啊！初五我早上起来一看，客厅看见我妈在那儿欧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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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手动驱穷鬼呢。关键是她也不开个门，不开个窗。我说你把那个穷鬼从你屋驱到我屋。而且根据我妈的行为，我今年的理财状况，我觉得穷鬼就是被我妈关在我家了，现在赶都赶不走了。穷鬼说我现在呀非必要不出门。我今年上半年的理财状况怎么说呢？托穷鬼的福啊，隔离两个月 APP 账单显示我消费了2000多，股票亏了5万多。但没有办法，股票是我在那段时间唯一能买到的东西了，没人跟我抢，菜越抢越贵，股票是越买越便宜啊。而且股市是那种为数不多的花了钱也买不到尊重的地方。你看股市那个用词，买了个股票说什么市值动不动蒸发了几百亿，就你偷了抢了它还有个地方，这蒸发了都没处说理啊。我就不明白，我说你这股票到底有多少水分啊，怎么天天蒸发啊？而且你再想个事儿，就是液态到气态叫蒸发，人民币那是固态啊，固态到气态那叫升华。所以说我们没有亏，只是我们的钱都升华了。升华了，升华了。上半年前几个月我在股市的室内求生之后啊，开启了真正的室内求生。那俩月我被隔离在酒店，你看他们隔离在家，我被隔离在酒店了，而且是为了工作，纯是为了工作，公司让我去的。去之前公司说带好5天的换洗衣服，5天的换洗衣服在我听来那就是不用带换洗衣服啊。我没想到要这么久，最后没办法用自己手动洗衣服，而且那个时候洗衣服的时间点真的很难把握。我这边刚洗完，那边打电话说下楼做核酸。我说我裤子还没干呢，他说那你换一件啊。我说我没有啊。我也能理解人家，你让人家怎么上报嘛？酒店全员36人，35人核酸阴性，1人裤子没干。而且在酒店里面吃饭是个问题，没办法做饭。你看他们讲什么抢菜抢菜难，我连菜都没法抢，我得抢外卖。抢外卖比抢菜难太多了，因为我得等那个饭店老板抢到菜之后啊，我就靠抢不到外卖瘦了20斤。很多人问我说你靠什么减的肥，我说主要是靠手速慢啊。
以前减肥是要努力的，现在不努力肯定是要减肥的。而且你想想，真的越饿越慢，越慢越饿，恶性循环。而且我抢到外卖之后啊，要分成几份，规划成几天吃，这是真事儿。因为我知道不要把鸡蛋都放进一个肚子里。本来啊，寻思封之前我还带了两罐红牛进去，我寻思这不叫能量饮料吗？就吃的不够，实在不行喝罐这个也能顶顶。后来隔离之后喝了才知道，这玩意儿越喝越饿。后来一查才知道，能量饮料指的是喝完之后人能散发能量。啥事你能想象吗？半夜一个人坐在那儿，在宾馆里散发能量。哎，说了这么多呢，其实什么都没说。就像过去这一年发生了很多事情，其实啥也没发生。谢谢大家，我是霍兰。哎哎，好好，喊五分钟好不好？真的，你们这样我都心慌，你知道吗？节目播到现在，我们最害怕的就是上热搜，太害怕了。前两天我一睁眼，又一堆人微博上艾特我，我现在这又咋了？结果一条热搜叫“小浣熊投卡栅栏”，被救时吓尿了还。还有人问我说：“你不好好写稿，卡栅栏里干什么？”现在真的写稿太难了。我之前是做人工智能的，我还试图写过一个人工智能的程序。让他写段子，就那小半年别人都在写段子，就我在写程序。别人说霍兰你珍惜时间赶紧写段子吧，我说你还是珍惜珍惜你能写段子的时间吧。那时候别人问我说你在忙啥，我说说出来吓死你，智能喜剧。我当时还跟自己说，霍兰你将来一定是聪明死的。那时候我都有一种使命感，我说我要站在科技与人文的十字路口，无怨无悔。最后整了半年啥也没弄出来，他们说我站在科技与人文的十字路口装神弄鬼。现在人工智能就是这样，就总给你提供便利，但惹你生一肚子气。那酒店那个送餐机器人不就是吗？说送到房门口了，你就再往前走两步呗。不的，离那个门口贼远，我要拿那个餐我就得一脚抵着这个门，一手再够那个饭，就这个优美程度都不输羽生结弦。我经常脚一个没抵住，就穿着个短裤跟机器人站一起了。他还一直喊喜欢我就和我合影吧，一直喊喜欢我就合影合影，我说你别喊了，你再喊喜欢我的就出来跟我合影了。现在那个短视频不也是吗？猜你喜欢其实也是人工智能，那玩意儿不容易生气，但是容易上瘾啊。很多时候他不猜我还不喜欢，一猜我看的还真欢喜。我喜欢，可喜欢在上面学知识了，那上面那个知识就是既深奥又肤浅。他教我掉进黑洞后应该怎么办，我说真掉进黑洞之后，那刷短视频那跟不刷短视频那有什么区别啊？他教我什么如何拦截小行星，我说这人工智能真瞧得起我。我现在都得抑制自己的那个求知欲，跟自己说再学五分钟就五分钟，十分钟说十分钟到了，再学半小时就半小时，半小时之后说哎呀我跟人工智能较什么劲呢，撒开了学吧。在短视频的知识里遨游，十五秒一个小知识，十五秒一个小知识，用完整的时间学到了一堆碎片化的知识。我学的是杂，当我爸呢是学的是精，就我爸经常在各种 APP 看我的消息，现在他那个首页推送全是我，在他的眼里我就是国内顶流。全世界一天就俩事儿：查尔斯王子登基跟呼兰投卡栅栏里了。所以说我跟他一出去，他看见说没人认识我都很诧异，
他说你们不认识我儿子吗？你们是不看手机吗？我说爸，他们只是不看你的手机。而且现在人工智能就根据在朋友圈，根据你的消费能力给我推广告，什么小额贷款，不用花钱的小游戏。我气得我说我在大数据眼里就这样吗？点击投诉广告，选择选项感觉被冒犯，也会给我推那个贼贵贼贵那种豪车名表的广告。我说这是大数据在鼓励我吗？他不是，大数据算错了。点击投诉广告，选择选项感觉被冒犯，没啥优点就是容易被冒犯。经常我不知道你们看没，在那个豪车的广告下面还有朋友同事经常点赞留言，我心里只有一个想法，就是凭什么他也能看到这条广告啊？后来想明白了，可能就是这些奢侈品牌给目标客户投完广告之后还剩点钱，然后说要不然让这些买不起的朋友们也开开眼。还总有朋友说什么这些软件监听手机，没有，大数据足够了，咱没那么重要。你以为谍战电影呢？一堆人挤在一个小房间里监听你两周，动用各种机器分析了你10000句话，最后说报告，要给这人推送1.5块5.2的火腿肠。人工智能会算数对吧？但是也会算账。所以说我觉得其实我也没那么重要，我时间也没这么重要，就爱刷就刷对吧？毕竟我省下那个时间我都净站在十字路口装神弄鬼。谢谢大家，我回来。是啊，我们这些演员就是你们这些观众给惯的，总给我们幻觉，出去一工作瞬间清醒。去年我出去录个晚会，和这些流量都住在一个酒店，酒店大堂有粉丝，流量一进去，那粉丝开始拍照。我进去的时候，我都能听见有人在说：“这谁呀、啊？这谁呀、啊？”他说：“哎呀，没事，先拍了，回去再查。”去年我录过一个节目，就是一个知名企业想弄一个内部的脱口秀大会，下面坐的全是他们老板。我们就过去说帮忙弄稿，他们不知道写啥，我说你就对啥事有情绪，他们说就对公司还有情绪，我说那得抒发呀，他说哥，我觉得你在用你的爱好挑战我们的饭碗。整场演出一个惨烈，员工上去一一吐槽，然后老板上去一一反驳，最后员工上去再一一道歉。脱口秀大会好看多了，因为只有员工吐槽是有稿的，后面的反驳跟道歉全是发自肺腑的。一个员工上去吐槽说：“说好了分房，来了5年了还没分到房。”老板说：“我说分房，你来了5年还没分到房，不应该想想是不是你自己的问题吗？”逻辑多好，让对方从自己找原因，学到了对吧？以后老板再问我说为什么迟到。哇，那你想想我在上家公司怎么不迟到呢？今天啊，公司还出了个题问我们躺和卷怎么选。其实答案很简单啊，工作嘛，我躺有躺的价格，卷有卷的价格。这事儿主要看公司怎么选啊，你待遇不一样，工作状态它就不一样。你别总说你当时来的时候状态不这样，那我来的时候排骨才12一斤。你现在20了，还说什么状态不一样？那一个人吃半斤排骨跟吃1斤排骨状态能一样吗？就这待遇，老板还总问说能不能加班？我说这钱能加班啊，但就不能上班了。但你一跟老板提涨薪，他就给你诉苦，让你跟公司同甘共苦。但你跟他共苦完到同甘的时候，他说我甘了你随意。你甘就甘嘛，别发朋友圈啊！经常所有人没日没夜工作，熬一个通宵，然后打开朋友圈一看，老板在健身房锻炼呢，还配了段文字说真好，今天又消耗了1500大卡。我们消耗着卡路里给老板赚钱，老板再用我们赚的钱去消耗卡路里。那你为啥不直接工作消耗卡路里呢？过几天再看朋友圈，老板又请了个私教，你作为员工我们能怎么办呢？咬咬牙为了老板的健康燃烧我的卡路里。
真的就这样。而且即使是这样，老板还总觉得燃烧的人不够，就我们公司这个环境还大肆招人呢。招完之后说这是谷歌挖的，这是腾讯挖的。我说你好好说，他说这是谷歌踩的，这是腾讯踩的。我还问建国说公司招这么多被裁的干啥，建国说招财进宝嘛。所以说现在公司鱼龙混杂，很多人不懂喜剧但很懂职场，深得老板喜欢，因为会做表面文章嘛，白天不工作晚上加班给老板看。你们听说过成语叫凿壁偷光吗？就为了看书好刻苦啊，晚上偷光看书，那白天呢凿壁呀。根据经验，弄到最后只有一个结果，就是想好好做事的全走了，留下一堆混日子的。这种现象呢，经常叫劣币驱逐良币。但你就看着那些人，你都觉得这不是劣币驱逐良币，这是明币驱逐良币啊。老板觉得好，对吧？数额大，在他看来，面值越大，价值越大。一些人走了，说不跟你们这些傻子玩了。还有一些人躺了，说我倒是看看老板怎么通过冥币实现财务自由的。最后骂也骂了，讲也讲了，所以说今天这题啊，不应该公司出给我们，应该是问问公司躺和卷你怎么选。谢谢大家，我出来。大家好，我是郭澜。我们这比赛非常激烈，但比比赛更激烈的是网上骂我们节目的声音。我还给同事提意见，我说要是大家都这么骂，要不然咱们就直接把宣传文案里的看都换成骂，这多吸引人啊，周二周三晚八点准时来骂，会员抢先一周骂哦。我还挺不好意思的，我说做个喜剧怎么能把人气成这样呢，我要喜剧这么厉害，你说诸葛亮当年气周瑜要那么费劲吗？直接给周瑜看脱口大会啊，什么攻心战、水战、火战、十万大军都不用，56个人车轮战。周瑜那暴脾气都活不到车轮战结束，最后四位领先员商量，我们决定复活周瑜。我妈都给我打电话，她说那李诞干的啥事儿啊，那张大伟也是的。我说妈，人叫大张伟。还有那个私信说你们那个领航员，我说那叫领校员。我说这都什么呀，领航员张大伟咱看的是一个节目吗？我妈就是在网上看见有人骂节目，心疼儿子，说看看咋回事啊，看着看着上头了，就跟着一起骂了。我爸都多少年没把我妈气成这样了，不得不说还是李诞会惹女人生气。而且我妈喜欢的演员可多了，动不动看完一期说哎呀这个怎么淘汰了，哎呀那个怎么淘汰了，我说妈这是比赛呀，比赛就会有淘汰啊，给他说生气了，说哎呀你怎么还不淘汰呢。还有一些热心观众帮演员伸张正义，在网上说脱口大会明年别办了，我可谢谢您嘞。这都不是伸张正义，这是要斩草除根啊。而且啊，我对网上批评我们人态度就是得让人说，对吧，我们不能总吐槽别人，还得让人吐槽嘛。而且娱乐圈能让吐槽而且没什么抵抗力的也就只有脱口秀了，对吧，关键是我们自己也不老实，人家是不惹事儿也不怕事儿，我们是爱惹事儿也怕事儿。惹完事儿人家一反击，我们再去惹下一个事儿，对我们来说进攻就是最好的防守。所以说脱口秀没啥粉丝，全是观众，对吧，观众说还是多关注关注艺人生活吧，远离艺人作品太危险了。虽然说我们没有粉丝，但是我们有经典超绿牛奶，每百毫升含6克原生高蛋白超绿黑科技。6克原生高蛋白是什么概念呢，就是比脱口秀大会
节目评分还高一点二。哦，我最近也经常看那些剧，我就发现那个剧里面那偶像什么弹幕控评，那些粉丝还得找角度想词儿，帮脱口秀演员发弹幕控评多容易啊！你只要哈哈哈哈，就这样都不愿意，经常满屏的不好笑不好笑，我就搞不懂了，那微信里面天天哈哈哈哈，怎么一看个脱口秀就不愿意哈哈了呢？那微信里一个个可愿意哈哈了，我就问朋友说明天吃饭的地儿定了吗？他说哈哈哈哈。还没，我说你有笑的功夫是不是都定了呀？还有朋友说懂了，我去节目给你刷弹幕，给你刷哈哈哈哈，不好笑。还有人说胡兰你没以前好笑了，我承认对吧？的确没以前好笑，但是不是我们也没以前爱笑了呀？大家都不容易，前段时间我有一个四五年都没联系的前同事让我帮他找工作，他不知道我做这个，我就给他发了一个我说脱口秀的视频，我大概意思就是我在干这个呢，不在互联网了，他看完理解错了，他说我也不知道你这么不容易啊。在他的视角里就相当于是他找我借钱，然后我给他发了一个我在要饭的视频。那听到这儿观众肯定好奇说，你说半天你到底是站哪边的？没有哪边的吧，其实咱们都是一边的，咱一边人就不互相骂了。就最后最后还跟大家分享两句阳光彩虹小白马里的那个歌词，叫生活是笑话别哭着听它，别在意梗垮，不乐是咱傻。你看写的多好对吧，要不然人家是张大伟。谢谢大家，我回来听完鸟鸟的你们还这么想啊？别喊对吧，搞得有黑幕，我就鸟鸟冠军。一样比到这儿今天特别放松特别开心对吧，就感觉要下班了，但比到这儿真的这一轮已经没素材了，我为了找素材我都去赶集了。我本来是要去蹦极的，但我怕万一没蹦好这别人不就有素材了吗？我这走的不光很安详，甚至走到一些扣题。不然愿你快乐不止五分钟。周围朋友帮忙，社会大哥说帮你找找素材吧，说我给你安排去崂山找道士论道。我说我啥也不懂论啥道啊，你非要论我这是胡说八道啊。他没事论论就知道了，结果下雨崂山封山，我说 不去了。他没事我让道士下山。我大哥，我虽然不懂道，但我也懂礼貌啊。最后还是徐志胜说，他说哥，要不然我带你体验体验赶大集。我说你这么高尚，这素材你不写吗？他说哎呀，你写还能新鲜一点，我一到集啊就跟集融为一体了。我们去逛了一个网红大集，网上有各种博主发那个大集的照片、啊、他们真的很会拍，拍坡里大集用的是麦哈密滤镜，馄饨拍出来都只剩馅儿了，那皮都被磨没了。而且那集上的物价都被网红给炒高了，我还忧心忡忡的，我说物价这么高乡亲们可怎么办啊？他们说乡亲们可开心了，全出来摆摊了。我俩拿俩大碗排队等羊汤的时候被人认出来了，一个大哥说哎呀明星。乡亲们都说哪儿呢哪儿呢，大哥说这俩，乡亲们说这俩不是卖羊汤的吗？乡亲们这朴实又大方，他也不认识你但特别大方，过来说能和你合个影吗？他说你是明星。但乡亲们比网上那些网友真的善良多了，网上有人拍到我俩喝羊汤把视频发上去，下面那个评论说就这俩在我们村都不一定能娶上媳妇儿。我说大哥你不觉得这俩只有一个在你们村娶不上媳妇儿吗？另外那个在哪个村也娶不上媳妇儿啊。
很多，小的时候那些零食我太开心了，就那种什么拿炉崩的那个爆米花，小的时候我妈不让吃，说含铅，我只能捡地上人家崩漏的吃，这不光含铅还含土呢。那大爷一炉崩完，别的小朋友都在那拿钱在那买，就我在地上吃自助。老天爷赏饭吃啊，这是。还有那个画糖人的，你们知道画糖人那个，我也没吃过，我妈骗我这玩意儿不能吃，只能看。所以其他小朋友吃我也不羡慕，我说不能吃只能看，小朋友说行，那你可以看我吃。我还不满足，我还怂恿小朋友说，我说你吃个老虎呗，我想看老虎，我吃个龙，我还想看看龙。看到我是心满意足，小孩快吃出糖尿病了。我说那我妈说嘛，只能看不能吃。我爸其实是在农村长大的，他就小的时候赶集，他跟我讲小的时候可喜欢赶集了，那集上很多小朋友，我现在去集上看没有小朋友啊，平均年龄50岁。我说原来还是那群小朋友啊。我看那个集一片祥和，我就觉得我们节目都不应该叫脱口秀大会，就应该叫脱口秀大集。听着多和气，每年农历七月来赶脱口秀大集。我们脱口秀大集上有毛豆、蛋卷、南瓜啊，那边还有肉食、鸟鸟。你说茫茫人海中还有两个好像真的是来赶集的，伟大爷跟黄大妈。咱俩是摆摊了。讲之前得自己先吆喝对吧，快来看快来看，新鲜的脱口秀，刚写的脱口秀，瞧一瞧看一看，走过路过也可以错过。其实我们的口号对吧，就是每个人都能摆5分钟摊儿。你听一听，你还以为是城管的口号呢。我们这些人当初就是去赶集的，赶着赶着说这摊儿也不行啊，就开始自己摆了。道理都一样对吧，集上的段子不好笑，那观众怎么办呢？观众们可高兴了，都自己出来讲段子了。最后想说摊主人走人流，但希望脱口秀大集越摆越好。唉，毕竟我们也不希望大集是在我们手里给赶没的。好，谢谢大家，不了。大家好，我是霍兰。我上周刚过完我33岁的生日，谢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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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太好了。其实没过，因为我们在录上一个节目，这几个月累的。2年前我过生日的时候，我还在这个台上，我说留给我大器晚成的例子不多了，我最近觉得留给我的日子都不多了，我已经不想大器晚成了，我现在只想喘口大气。而且经常有朋友问说，你为什么选择做脱口秀啊？那是我的选择吗？那是我没有选择，我也想唱跳。我也想成团，但你想想看，我建国李诞成个团，我们敢成你们敢看吗？哎，你想我们三个加起来100来岁，500来斤，一通唱跳之后站在台上喘的，喘都不是最可怕的，最后发现哎，一个人不喘了。有比不喘更可怕的，就是真的到我这个年龄，我爸妈也开始催生了。其实就是他们的房子去年被划成了学区房，人家都是给孩子配学区房，我们是给学区房配孩子。我小的时候不这样，没学区房呢，跟天天瞎玩，在东北冬天什么堆雪人狗拉爬犁。之前还有上海朋友问我说，那狗拉爬犁你们那都是真狗吗？我说不是，是我们小孩轮流当狗。
现在小孩啥都学，什么骑马、滑冰，还有小孩学钓鱼。我说钓鱼，我说退休之后的技能现在就要学吗？而且各地学的东西不一样。我有个广东朋友，家里小孩学烹饪，那么点小孩，我说吃饭都费劲呢，你让他做饭，我看他小孩还没锅大呢，我都怕他掉锅里把自己做了，我都不忍要问，我说这就是你们广东的煲仔饭吗？我看过那个小孩做出那个菜，那是我第一次见到甲方所谓的五彩斑斓的黑。小孩还挺懂事，拿去给他妈吃，他妈看了一眼说妈妈不饿，给爸爸吃，端给爸爸，爸爸说爸爸不饿，给爷爷吃，爷爷也不饿，真的是一人做饭全家不饿。其实做饭没那么费劲，对吧？只需要一套做饭不难的三好厨电就行，华帝厨电三好厨电，好用好看好清洁。很多人说，你说这些小的时候学的这些长大都是技能啊，真不一定。你们听我唱歌吗？但你们能想到我小的时候学过五年钢琴吗？我五音不全，我妈还让我练钢琴，她说没事，勤能补拙。他怎么跟宝宝保定国似的？我弹的琴五音缺四音，只剩一音，噪音。我们楼里还有另外一个小孩学小提琴的，用现在的话说呢，那是卧龙凤雏。但那个时候我俩觉得那就是高山流水啊，那是俞伯牙遇上了钟子期，我俩就每天给全楼人展示木头到底还能发出什么样的声音。我没有准备好生孩子另外一个原因就是，我看别人买游艇买画出去旅游我不羡慕，我自己生活得很满足，但我一旦有了孩子，我很害怕孩子回家跟我说，爸爸爸爸，为什么隔壁大伟他能上国际学校我上不了。我没法跟他说，因为爸爸穷但爸爸很快乐。我只能一个月20000块钱拼命把他送到国际学校，等他放学说花了这么多钱在学校里都学了什么呀，然后他给我唱了首《孤勇者》。我看着他心里只有一个疑问，就是这是我的孩子吗？但一想唱得这么难听还能是谁的孩子呢？我只想跟他说，你快闭嘴吧，这歌声让你奶奶听见，我还得给你买钢琴。现在小孩梦想太花了，对吧？我都不知道怎么支持他。我侄子6岁，爱看说唱，天天在家唱老舅什么你也是个 rapper 他也是个 rapper。 去学校里面问老师说长大想做什么，想当 rapper， 老师居然还支持。你们真的是时代好了，变了，放以前老师只会说你们不好好学习，长大以后你也是个 rapper 他也是个 rapper。 我小的时候梦想其实比这还宏大，我想当英雄。我看三国，我觉得长大以后就能成为刘备一样的人物，后人会拿那个史书说什么刘备率军21万攻打襄阳，我爷爷刘备大英雄。长大以后发现我就是芸芸众生中一个无名之辈，后人只会拿那个史书说快看刘备率军21万攻打襄阳，人说你爷爷是刘备吗？说不是。说那20万里面有你爷爷吗？说也没有。别着急往下看，刘备率军21万攻打襄阳，10万百姓流离失所。别看我说这么多啊，假如有一天我有了孩子，可能也会送他学这学那。我们总说别让孩子输到起跑线上，哪什么固定起跑线，哪人多哪就是起跑线。谢谢大家，我是霍兰。大家好，我是霍兰。可以看得出来张老师特别想要融入我们年轻人的生活，刚才在后台我们在聊什么王者荣耀英雄联盟啥的，张老师就非要过来接，接不进来就着急。大家能理解，张老师上一个玩的游戏还是蹴鞠。张老师特别费劲的搞懂是什么是打野，什么是上单，
让我用特别通俗易懂的语言来给你讲讲是啥意思。就比如说我们这一期节目就好比是一局游戏，有嘉宾之前骂来骂去，这就叫对线啊；有嘉宾要骂张老师呢，这就叫打野。要是人家没想骂张老师，张老师偏要说人家，结果被骂了，这叫反杀。你们看看张老师现在这个样子，这就叫上头。这期嘉宾其实都跟游戏多多少少有点关系。比如说柯洁，他玩那个王者荣耀，他说他之前玩排位连输了八把，一气之下把游戏给删了。你不是运动员吗？你输了之后不应该想着怎么干回来吗？你删游戏算什么本事？就是好比国足被人连灌八个，球员一气之下把球给藏起来了。他自己也解释说，不是因为输删的，是因为有人语音喷他菜，把他心态给喷崩了。我说为啥说你菜？人家说他团战不参加就自己玩，你说这不是该吗？他玩打野一头扎进树林里面不出来，就自己在树林里面采山货，活生生的把兰陵王玩成了谢广坤。他还觉得人家兰陵王回城慢，带那么多山货回城里能不慢吗？毕志飞，有人说他拍烂片，我不同意。啥烂片？那能叫片吗？那就是 PPT。 我看的时候很多特效我都认识，飞入淡出声音风铃。初中学 PPT 的时候全学过，他当时给院线送稿配的时候也特别方便，就直接用 U 盘右键拷贝，还告诉人家文件啊在那个电影文件夹下，不要乱动那个考研资料的文件夹。今天我是真的不知道他跟游戏有啥关系，我猜他可能是把 PDD 专场听成了 PPT 专场。毕志飞这两年我们对他好感在提升，因为大家发现他不是骗子，他就是能力不行。他是爱电影，他虽然拍不好，影评写得很好，就有人说他是哗众取宠的小丑，我倒不觉得他是哗众取宠，但他的电影真的是在报复社会。就自从我看了那个视频网站里的那个逐梦演艺圈，我再打开视频网站，人工智能猜我喜欢上海堡垒、爱情公寓和绝技。有人说看完逐梦演艺圈之后眼睛脏了，我感觉我看完之后账号都脏了。炎亚纶，原飞轮海成员。我小的时候第一次看见飞轮海这四个花花绿绿杀马特一样人的时候，我以为他们四个叫魔力青、魔力红、魔力海跟魔力胜。亚纶特别厉害，他微博粉丝快2000万，天天给自己的超话打卡发帖冲榜。经过他不懈的努力，炎亚纶的微博认证终于从知名歌手变成了炎亚纶超话小主持人。最后再说说我们主咖 PDD， 一个不管给他坐多大椅子都感觉椅子是他被他撑大的男人。PDD 很多啊，有什么说打折卖队员，还捐过希望小学，我当时看了很感动，我觉得捐小学钱不够还卖队员。后来发现两码事儿，他是在内蒙古的多伦捐了一个小学，学校老师也不知道他是干啥的，就和学生说你以后啊要像刘校长，你们就是跟刘校长好好学习。一年之后小朋友都学会了逃学，边逃边说溜了溜了。特别开心，这波我必不可能被抓。
还上电视剧都说什么李现演的那个韩商言的原因是 PDD， 我不信你李现爬到那个树上看杨子那个画面还挺浪漫，你能想象 PDD 爬树吗？那真的是匹夫汉大树，就即使他爬上去对着老婆喊，老婆你要相信我，老婆说我不信，男人靠得住猪都会上树。我再一看，哎，男人真的靠得住。 PDD 说我是靠得住，树快靠不住了。韩商言还有一次把头伸到窗外去吻女主，画面也很浪漫，对吧？你想想看，换了 PDD 能不能伸得出去是一回事儿，即使伸出去那个画面感觉也是女主跟上了断头台的 PDD 在送别。PDD 说你还有啥要对我说的吗？女主说 PDD 我感觉你马上要裂开了。最后还是希望 PDD 越过越好，很多人在 PDD 身上看到的是，哇，原来打游戏这么赚钱，我应该就待在家里打游戏。不是的，你应该看到的是一个人即使在电竞这种非传统行业还是通过自己的努力过上好日子，活得风生水起。不过前提是得努力，我们不能光看人吃肉不看人挨打，对吧？谢谢大家，我是霍兰，谢谢。加菲猫，掌声有请脱口秀界的加菲猫霍兰。大家好，我是霍兰。我是一个脱口秀界的新人。很多人问我说，作为一个脱口秀新人上吐槽大会你有啥感受？我能有啥感受？刚才进来的时候被保安拦住，差点没进来，真的。还是毕赣导演看见之后来过来帮我解围，结果他也被扣下来了。今天来了真的很多童年回忆啊！蔡明老师家喻户晓，当时跟郭达合作了20多年的春晚，啊，被称为达女郎。蔡明老师人特别的好，我们刚才去跟他去对稿嘛，然后就不好意思，他说就这么当着人面去吐槽王晶黄圣依这不大好吧，就迟迟找不到那个状态。然后后来实在没办法了，我跟他说，这样子你就把我当成潘长江，这还有个小帽。他咔咔咔骂了我半个多小时。这些年蔡明老师的确在跟潘长江在合作嘛，每年春晚之后我就看到网上很多评论，对吧？对蔡明老师的批评吐槽还有少量的肯定，对吧？如果你去看后台数据的话，这些肯定主要来自于香港地区，认成宋丹丹了，对吧？蔡明老师自己心里特别的强大，对吧？对于这种评论不为所动，就只是拿小本默默全都记下来，对吧？第二年春晚上骂潘长江，对吧？把潘长江都喷懵了，你知道？哇，同样是评论，为啥你有声音，对吧？正则是郑大哥，长相特别憨厚的一个大哥，而且凭借这张憨厚的脸，他的戏路特别广，就亦正亦邪，就演正派一脸忠厚老实，演反派一脸忠厚老实，一看就不是什么好人。不光演戏这张憨厚的脸能给郑大哥带来好处，后来就经商，出借着这张憨厚的脸赔了2000多万，欠了很多钱，欠钱之后人家也没想着去躲避，就一直努力派人散播着自己已经去世的谣言。结果观众都信了，债主没信。然后黄圣依，大家都说什么演员的诞生里面海娃那段演的不好，我觉得演的挺好的，都要抱着脑袋在那边摇嘛。我真的觉得演的挺好的，就只是搞不懂你海娃都丢了怎么还有心思在那儿蹦迪呢。黄圣依真的很漂亮，就当年看功夫就那种惊艳啊，就当时就觉得哇，怎么会有人比火云邪神漂亮这么多呢，是吧？毕赣被称为才华横溢的新锐导演，喜欢参加各种电影节，荣获各种奖项，
听说吐槽大会有 talking， 自己带着片子就来了。毕赣之前还喜欢写诗，特别厉害，喜欢在 QQ 空间里面写诗。要么怎么说人家的电影空间感那么强呢？难得这么文艺的人啊，就是这么接地气的，不理解。我问他，你写诗为啥非要在 QQ 空间里面写？他解释的特别合理，说偷菜方便啊。哇，咋的？你这边偷菜边写诗，你写的是田园诗啊？你是 QQ 陶渊明呗？对吧？你写诗，你还开个 QQ 音乐，你还能写出乐府诗了呢。我们主咖王晶，大家都说人家拍烂片儿，就没想过那些烂片可能都不是王晶导演拍的，就冠名王晶就是为了平息观众的怒气。真的花了几十块钱看完什么玩意儿，刚准备骂，一看导演王晶，算了，对吧？这怎么说呢，那片子要导演要不是王晶都不足以平民愤，说实话，真的这些年我越来越不喜欢看这种沉重深刻的电影，我就喜欢看那种看一会儿就能睡着的，就是王晶的这种电影。真的，我觉得现代中国人不缺深刻，就缺觉。他的每部电影我都会去电影院花钱支持，就王晶两个字，在我看来那就是质量的保证，睡眠质量的保证。一听说王晶老师有新电影上映了，恨不得脖子上套个睡枕就过去支持。看完了睡不够，你知道，还问呢，说哪里有《澳门风云》三部连看啊？哇！看完还去前台说，再给我来一张最近的《澳门风云》，快点的，说不定这梦还能接上，你知道？所以说前段时间看追龙就看得很郁闷嘛，就寻思工作一天了累了，对吧，去演员院睡觉放松放松，对吧，看了十多分钟觉得不对劲，还挺好看，哇，看两个多小时累死我了，真的是我这睡裤都穿上了，你给我看这个。你是王晶啊，对吧，这是你该拍的电影吗？我这睡枕都摆正了，你怎么自己的位置还摆不正呢？其实啊，不管王晶导演拍好片儿、拍烂片儿，我都会去电影院支持嘛。烂片儿我就睡觉，好片儿我就保持清醒，希望更快看到比《追龙》更牛、更好看的电影。啊，谢谢大家，我是霍兰，谢谢。裁判长，来，加菲猫感言。刚才准备好的词儿现在都忘了。我以为跟我没啥关系呢，就特别感谢吧，在这么多前辈的面前能拿到这个奖，真的特别的开心，诚惶诚恐。然后在脱口秀方面我就努力进步，好吧。然后王晶导演，我除了说脱口秀我还会演戏。然后再说点这个发自肺腑的一些话吧，就是我知道很多人对王晶导演有一些刻板印象了，我来了这个节目之后可能刻板印象会进一步的加深。但是作为一个所谓的文字工作者，其实挺感谢王晶导演。王晶导演是个非常好的编剧嘛，他很多话其实一直在激励着我们进步嘛。之前王晶导演其实说过，就一个好的编剧啊，其实不能靠灵感来创作，都是靠这个专业水平去创作，靠灵感就不是一个好的编剧，就是一直都是激励我们进步，特别感谢，谢谢谢谢。掌声送给霍兰，来来来，我们再次请我们今天所有的嘉宾来到场上。谢谢谢谢谢谢，再次感谢各位。今天呢特别想要告诉大家的是，参加微视短视频 APP 接梗大赛，您也可以成为 Talking， 下载微视 APP， 点击发现，参与页面上的吐槽接梗活动，每期都有机会出现在节目中，整季的获赞最高者还将亲临现场领奖。在这要特别谢谢独家冠名微视短视频 APP 连赞瓜子二手车直卖网特约伯爵旅拍海天好友航赞好大夫在线 APP 对本节目的大力支持，也希望大家继续关注吐槽大会，见证更多精彩的吐槽。吐槽大会，吐槽你笑，不要走开，后面有彩蛋。哇，真的有彩蛋！这是彩头。谢谢。
谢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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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再次感谢，再次感谢各位。本期微视接梗大赛优秀作品揭晓，相信大家看过很多电影，有特别喜欢的，有想吐槽的。看的真的挺累的。大家好，我是呼兰。今天说是运动员专场，但是放眼望去全是综艺卡。这一堆运动员里面，我和庞博上的综艺最少。咱们长幼有序，从范明老师开始。刚才说范明老师说演啥都像邢捕头，他不光演得像邢捕头，他坐那都像。我坐他旁边感觉我都像燕小六。哎呦，刚才说范明老师跟孙亚仁是在节目里面认识的吗？刚才说了玩那个游戏什么石头剪刀布，赢了的可以扇对方一个耳光。我自从幼儿园毕业之后就没玩过这么弱智的游戏。我以为以孙杨这个性格一定义正言辞的拒绝嘛，结果一看两个人扇的是乐此不疲的。范明老师为了保护孙杨，赢了之后就轻轻的意思一下，孙杨赢了之后咣一个耳光抡上去，打得范明老师的脑袋是空空荡荡却嗡嗡作响。范明老师人家德高望重老演员，人家说啥了，他说我疼。张子琳模特真的特别好看，然后来了之前我们又访谈然后聊天，会发现原来这么好看的人原来还有文化。我一直以为有文化是我们这种丑人的专利呢，比如说张老师。你看张老师这个长相你就觉得他要是不是个博导都对不起这张脸。好看了，现在好看了，减肥了，锻炼，天天咔咔练，现在特别瘦了，对吧？哎，我们天天咔咔练，然后我们还劝他说：“张老师，挺大岁数了，别这么使劲，还在那咔咔练，脸都快练出腹肌了。”别急，还有，张老师白天练器械，晚上夜跑，因为晚上有的时候吃点夜宵，就外卖小哥给送啥之类的，挺辛苦的。我觉得就别让外卖小哥送，就应该让这种像张老师一样夜跑的这种人去送。不是爱跑吗，对吧，让你使劲跑啊！你看他们晒的那个图，那个图的路线也在那个配送范围之内，对吧。你看张老师今天装备，对吧，挡风又挡雨。然后我们说王世鹏，2006年男篮打斯洛文尼亚那个最后的压哨三分，那个球我是在电视前面看的，真的是看完之后泪流满面，欢呼打滚。我当时上高中，我还有个同学看完之后满地蹦，把腿给蹦折了。去医院，医生问他说：“你这腿咋折的？”他还挺幽默，他说：“被王世鹏一个球给打折的。”医生说：“这王世鹏下手够狠的呀，其他人没人管吗？”他说：“所有人都欢呼呢，说打得太好了。”医生说：“我觉得你就是欠揍。”然后这场比赛之后，王世鹏真的投篮信心大增。后来在又一场中国比赛里面，王世鹏又在最后时刻命中压哨三分，然后中国队输了15分。运动员还躲不过一个事儿嘛，伤病。王世鹏也不容易，2011年的时候和澳大利亚队打比赛，被对方快250斤的大中锋压在身上，咔就把手给坐折了。当时范明在电视前看的那个心疼啊，指着就叫：“哎呀，他上面有人。邓亚萍老师，我们是自诩为乒乓球界的同行。我虽然打乒乓，但我不爱看，就中国队总赢嘛，我还是比较喜欢看这种男篮这种总是差一点就赢了的运动。
中国乒乓球队甚至搞过养狼计划，就是自己打没意思，培养一些外国人，像福原爱啥的，然后养了半天，动不动还把狼给打哭了。狼们，同城一龙提醒你，酒店机票火车票在微信支付里面订就对了。然后我们说说我们主咖孙杨在读博士，你知道吗？在读博士，硕士毕业，但硕士论文叫做第31届奥运会男子200米自由泳冠军的比赛技术分析，听着挺复杂的吧，研究他自己的，这怎么研究起自己了呢？这个感觉就好像是我写了一篇论文，论文题目叫研究我这篇论文是咋写出来的。刚才说孙杨哭啥的，我们看他趴在记者上特别伤心，哭得真的很心碎，他粉丝也在网上说孙杨不要伤心，甚至有个乐队为他写了首歌劝他，没文化的人不伤心。孙杨听了之后没听懂。那孙杨别的不说，长得真的挺好看的，而且我发现好像搞游泳跳水这类运动的运动员好像都好挺好看的，就我是搞不懂是在水里泡好看了，还是当时教练选的时候就选好看去做这些运动，就比如说一群小孩，教练就在那边看说，哎，这个长得不错，学游泳。我启蒙教练就是先看颜值再看实力。那是吗？你看帅吗？你帅 还喜欢打岔。真的，我也小的时候学乒乓球，我不知道，我搞不懂，就是不是一群小孩在这边的吧？教练一看说，哎，这小孩长得不错啊，学游泳，这小孩凑合，对吧？篮球，这个太凑合了，乒乓球，这个行不头。没想到吧？孙杨来了，我们肯定得说说兴奋这个事儿嘛。我觉得是这样的，就是在我们信息有限的情况下，我选择相信国际泳联，就没有证据的情况下对一个人进行指控，这是对运动员不公平。就兴奋剂对游泳来说一直是个大话题，当年罗雪娟从泳池里面出来的时候说了一句，她说我身后的池水不干净。我小时候也学过游泳，这话我小时候我也说过。游完之后和我妈说，妈，我身后的池水不干净，我觉得有人偷着撒尿。然后我想说，真的真心祝孙杨明年奥运会取得好成绩，同时也祝所有的运动员付出能得到回报。张老师，你可以去送外卖了，祝你的付出也能得到回报。谢谢大家，我是霍兰，谢谢。大家好，我是呼兰。先喘口气儿，感觉还是你们好，真的比弹幕好多了。上一次来完之后啊，就看到收到很多评价，有说我什么命运多舛的，有说我什么大器晚成的，还有说有人说我有后台，因为我财大气粗。有人说我上吐槽大会，那就是不会呼吸的痛。这评论看得给我气的，真的是差点一口气儿没上来。哎，然后不说我自己了，说今天的嘉宾吉克隽逸。我们这刚送走了王菊，又来了吉克隽逸，就这节目是真招黑。有人就说嘛，说你总说人家姑娘黑，但她自己也很无奈。你看人家好声音选的那首 Beyonce 的 Halo。表达就是自己的一种心声，哇，黑喽，黑喽就黑喽，怎么办呢？杰克隽逸哪儿都好，就是有一点，就是他总穿着民族服饰出来，就是让我们听一听来自山里的声音，结果一张嘴就唱英文歌。你这是哪儿的山啊？旧金山吗？张强老师，我最近也是看了很多资料才知道他当年有多强。真的，当年录一盘磁带能赚5000块钱，就那个年代5000块钱是啥概念？就能买一套四合院。四合院，我听说不止，不止，不这么厉害。就人家问他说是结给你四合院还是结给你5000块钱，他觉得无所谓啊，反正自己这么能赚，还选了5000块钱。真的是既高估了自己，又低估了房价。后来才知道，他用这5000块钱啊，买了一套连衣裙儿。真的，张强老师，你这套连衣裙放今天是不是得老值钱了？
他那连衣裙南北通透，冬暖夏凉，是吧？我觉得你也别后悔，就真的就现在在北京二环根本买不到这么好的连衣裙了。别说二环，七环现在都已经在规划中了。张强老师，你这是在时代的赛道上被整整扣了五圈啊！但你也别害怕，虽然你在时代的赛道上被扣了圈，但你可以上有视频啊，上面有好多好玩的视频赛道。张强老师，想想以您的实力发视频，一定有机会赢奖金，买连衣裙。你们敢信，我都开始打广告了。然后我们的主咖周笔畅，就很多人对他的印象还停留在当时超级女生那个形象，后来人家换了个造型，把眼镜摘了，大家就认不出来了，就硬说人家整容了，看了半天也不知道整了哪儿，就说人家换了个头。要说现在这科技就是先进，还能换头，啊，你看我换气儿都费劲。很多人说周笔畅喜欢跟粉丝打成一片，这很好理解，当年很多周笔畅的粉丝还模仿他的造型，一到粉丝见面会，那家伙200多个周笔畅在一起，那真是比比皆是。周笔畅下台跟粉丝互动，一互动就把自己给互动丢了，一下子就打成一片了，比比比咪傻傻分不清楚，那场面混乱到什么程度，比咪分不清楚哪个比咪是比比，比比分不清楚哪个比比是比咪。周笔畅你看看，为了你我这气儿都不喘了。最后还是要感谢周笔畅能来吐槽大会给我们写稿，出了这么大的难题，真的我现在对周笔畅的各种经历如数家珍，倒背如流，就你获得很多奖项你可能自己都不知道，我都知道，那就觉得不做个笔迷都对不起这我记了这么多的资料，但是看到娱乐圈还有这么个低调专注的艺人还是很高兴的。周笔畅加油，谢谢大家，我是霍兰，谢谢。